但凡你喜欢吃，你就拍它就行了啊。如果达不到大表姐说的这种姐姐，咱家直接给你售后。我收到的比你这个大好多，是吧，老杨姐姐？你看啊，你姐妹们，如果大表姐直播间里卖 AB 产品，姐妹们。如果我直播间里卖 AB 产品姐，人家直播间里不可能，咱老杨姐姐在我家买过一次东西，她不可能说比我直播间里还要大。我展示的话，我展示的是最真实的啊，姐妹，我展示的是最真实的啊。来，再拍几单啊，然后收到货好大一箱子，是吧？顺其自然姐姐，顺其自然姐姐在我家买了7次东西了。啊，回购了2单，你家的品质非常好，你看，谢谢姐妹，谢谢姐妹啊！来，你们给我一份信任姐，还你10分满意啊！来吧，在别的直播间里买的，后面绿色的很新鲜，是不是？必须的，姐姐啊，因为果巴都是须绿色的。一箱有几个？美丽姐姐，4斤半的一箱大概是10个左右，8斤的一箱大概是15个左右。啊，大概是这么多，也不能说它就的这么多，一个不多，一个不少，也不是，因为它是农作物嘛，农作物的产品，姐姐咱都知道啊，它是长出来的，它也不是流水线生长出来的，对不对？是的。来，没拍到，还没拍到吗？还没拍到，小妹在几号链接啊？14。姐，下方小黄车14号链接，再放个5单吧。好的。下方小黄车14号链接，姐姐去拍啊，去拍，姐一定要去拍。啊，这个能放多长时间？主播，如果放时间长了，还想购买一单啊？晨光依然姐姐啊，我就跟你这样说，我不知道你是拍的几斤的，你是拍的4斤半的还是8斤的？如果你们是拍的8斤的，你就先吃，然后我不要